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Steven。今天我和金星呢，我们来教大家熟悉一段非常有意思的中文越南文。OK， 皇上，皇后，公主，公主，殿下，殿下，大臣。奶奶对，将军，将军，联军啊，御林军，还有呢，皇太后，父皇，哎呀，很有意思，是不是？太监。宫女，宫女，还有奴婢，奴才，你记住了吗？干嘛呢？你要这 ？OK， 我来准备好，等一下。